我家的宝宝昨天晚上有一点点咳，今天带来检查就有一点肺炎了，医生建议住院1个星期。睡觉觉。啊。不怕妈妈都唔知阿女。好。几个小时。哈，这家哈，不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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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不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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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才刚好2个月就被癌症了，这一楼可能就是我家的宝宝最小了，看起来好心痛啊！精神和平常都是一样的，就是有点咳嗽。因为在这里特别吵，他睡不着，所以总是很困。你看这些，哎呀，哎呦，不，啊不，啊我，啊我，啊哦，啊哦，当当当当当当，当当当当当当，哎，没乖了，不乖了。哎。啊喂，啊喂不哟，嘿，啊不哟，咚，哦，有，哦有，哎，喵，不行。哦，等一下，喜欢就关注我吧。